我们再看一张方剂，叫茯苓甘草汤。茯苓甘草汤实际上它是苓桂系当中的苓桂姜甘汤，就是茯苓、桂枝、生姜、甘草这4味药治水饮的一张方剂啊。这样的患者会出现心下悸，心下悸，心下悸，这是心，这是这儿悸，肚子里边咕咚咕咚的跳，叫心下悸。胃中震水声，喝点水的老是从胃里边存着，下去的比较慢，不吸引。胃里有水饮，当然不渴了，当然不喜欢喝水了，一定是苓桂姜甘汤，就叫茯苓甘草汤。那么这是治伤寒汗出不渴的这样一张方剂，出了汗了，但是又不渴，为什么不渴啊？胃里有水气，里有水饮者，就是伤寒汗出不渴，里边又有水饮的这样的人，水停心下，水停在心上的下面，心下悸者，下面感觉到咕咚咕咚的跳，所以说治心下悸最好的一张方剂就是苓桂姜甘汤。同时膀胱腑造成的咳嗽，有好多的人呢，一咳嗽就尿裤子，一咳嗽就尿炕，这一部分人叫膀胱腑咳，咳而遗尿。胃中震水声的慢性胃炎，有好多的慢性胃炎，说你天天的喝水不喝水，我一天天的也不喝一点点水，除了吃饭的话呢，喝汤或者喝点稀饭，平常的时候不喝水。为什么不喝水？水在里边不化。心下悸，同时感觉到心下在跳动，上冲而呕，由于水气上冲造成的恶心或者是干呕。胃脘虚寒，水之性是寒的，所以是叫胃脘虚寒，水停胃脘，水停在胃脘，重点是温胃，一温胃一散水气的话，这个病就好起来了。胃脘停水，临床患者极多，这样的患者是很多很多的。实际上这个胃脘停水是古人的一种说法，就是相当于现代的一部分虚人一部分弱人所得的慢性偏寒性的这种胃炎。胃脘停水，临床患者极多，多半是癌症后期，经过手术也好，经过放疗也好，经过化疗也好，把人体的阳气打下去了以后，变成了脾胃阳虚的时候造成的这种胃中停水，多半是癌症后期，或者是手术后期，或者是放化疗的后期造成的胃脘停水，吐水吐涎沫而不能吃饭。所以说呢，这张方剂也可以作为一张治疗慢性胃炎很好的一张帮手方剂啊。我们经常拿着哪个方子治疗慢性胃炎的比较多呀？寒热错杂的慢性胃炎使用的经常都是什么呀？半夏泻心汤，对不对？那么如果是水气造成的慢性胃炎，打头的方剂一定是苓桂姜甘汤，因为那个是寒热错杂，因为这个是水停心下，是不是两张方剂不一样？如果你嫌这张方剂它的力度不够，可在后面加上的苍术或者加上的其他的药物，根据具体的患者对症的药物稍微一所加减，这张方剂就可以治疗一大片的疾病。脾胃病事件虽多嘛，所以说记住，苓桂姜甘汤是散水气最有力的一张方剂。